来报道就是讲，迄个阮爱登基金会生活重建中心，我头好甲大家报道讲，咱的中心的位置伫对。图书馆。新的图书馆嘛吼，这个生活重建中心其实吼，伊是按照内政部的莫纳克台风灾后重建特别条例成立的，它是一个今年底开始招标的一个案子。若是讲这个生活重建柜生活重建中心给提供大家下面这些服务。第一个就是咱的心理辅导咨商的部分，医疗的部分，个学生就学辅助的部分，还有协助失业者申请失业给付、参加职业训练，对弱势民众提供预防性、支持性的一些福利的部分。但是讲这个案子。年底会开始招标，但是讲会当先做的阮爱登基金会也是有这个资源，阮就会先做，一张。了就是生活重建主要功能，我头仔有讲到，第一点就是讲要整合我们在地的一些协会跟团体，咱做伙来合作，安尼重建的路较行较紧。再来就是讲咱在地有一些人力资源阮嘛来连接这人力资源希望讲。在地可能有一寡一段后生也是逐间拢因为去到外地做工作去了，这样可能导致说伊的一些才艺的部分的流失。那是讲咱在地有一寡才艺的老师，也是有一些特殊技能的老师，阮嘛是讲来甲伊联络合作看卖有法度讲回到我们当中。譬如讲，若是讲有音乐老师的话，就请伊转来伫咱的社区教一些音乐班教咱的回复到咱的社区当中互咱的和社区的囡仔可以从中受益。了就是讲相关资源的引进。下一张。我唔知影最近大家敢有可能接到阮爱登基金会敲动的福利。第一个部分就是问讲厝的部分，机车的部分，即摆有阮即马连接到两个资源，就是房屋修缮的部分，还有机车修缮。我知影在座可能有介侪乡亲恁的厝啦，拢差不多拢处理到差不多有的机车拢处理到差不多但是讲即马才有这个资源，阮就是会针对之前我头仔讲到，咱有一个问卷的方式、问卷的访视，咱的义工去到咱的厝内底当中，去看咱厝内底。整理的怎么样子？我先问一下，有访视过的，也一下手一下，好无？伫个9月底、9月底、10月初，可能是台北的志工甲恁访视的，爱个问一些问卷的问题。我先对这个问卷做一个说明，这个问卷，这个问卷其实是帮咱的管建户咧做一个问卷的调查，迄时可能问大家问过大家乡亲讲厝内底有欠啥物物件，即摆重建的怎么样？而且甲大家报告讲，这个问卷的调查的结果这个结果其实一定登记甲管建户管建户即摆就是讲咧帮大家找这个资源，但是讲这个资源无一定会有。但是尽量帮大家找，不只是管政府，像阮伊甸基金会爱登即摆就是我头有甲大家报告过，咱这访问卷的时阵，若是讲厝内底有欠衫的，阮即摆嘛有衫的资源会入来，衣服的资源会进来。咱咧做问卷的时阵，咱咧做问卷的迄个东西，你若是有交代讲你有欠衫的，你慢慢来接到阮的电话，看是衫要安怎。互大家来领，第二个就是厝的部分，咱在这个当中可能有的是厝到即摆还未处理好，若是讲你的问卷，迄个时阵的问卷访视的时阵，恁的迄个户长有讲着讲厝内底需要斗相共的，你嘛可能会接到阮的电话，了解讲即摆厝处理甲安怎，阁有咱机车的部分，爱甲大家讲的，即摆就是阮有即三个资源，会慢慢你来到咱的当中，咱迄个以后的重建中心提供的部分，短期的部分就是讲咱厝内底有一些咱迄个社区内底有一寡较弱势的长辈，也是讲有一寡斗相共的，他比较需要协助的一些长辈、一些朋友，
阮就是会先去厝口内底家做关心，啊了吼，阮会甲迄林长和村长讲吼，恁的林内底可能你嘛知啦，吼讲有啥物人特别需要爱去家关心呢？吼啊，若是讲出啥物紧急的状况，伊甲林长讲，林长就敲电话互阮，讲个马上去了解讲，啊是看要安怎来斗相共安尼，先建立一个资源的网络吼，从咱的家庭、搞林长、搞村长、佮搞阮，把这个网络建立起来。好，啊了就是通过重建说明会，就是即马这个说明会，好啊，后续也会安排一些课程。好，今仔日就是咱的曾理事长来甲咱讲咱社区永续的课程，啊甲大家报告一下讲，因为阮重建中心服务的区，也是咱嘉东的六个灾村。咱的温峰村、燕温村、羌园村、大同村、赖家村12里，啊，还有咱的六根村的少数几里，啊，还有一个枋寮的大庄村。所以讲，今仔日这个说明会，阮昨其实嘛有去甲枋寮的大庄甲大家做个说明啊。啊，伫后礼拜六个会有另外一场会伫羌园村。啊，慢慢甲这个短期的服务，慢慢的建立起来。好，咱中长期的部分，就是阮好甲大家讲到的，我们一些儿童、少年、老人、成人的这些专案，迄个聚焦照顾的部分啊，咱囡仔的照顾的部分，一些品格教育，一些福利，中长期的慢慢的都会进到我们的当中，拢会明白。下一张。啊，这是阮基金会重建中心即马近期的一些服务啦。第一个就是咱的问卷封示，啊，因为我同我讲的，咱嘉东的6个村，阮伫9月底拢差不多封示了啊，拢是封示，主要拢是封示户长啦，都是户长为主。啊，若是讲咱迄个时阵咧封示时阵，户长无伫的，可能嘛封示讲咱的家人。基本上咱嘉东的6个村，阮拢封示了啊。啊，了就是阮村枋寮的大庄，阮21月底去封示了解讲有啥物需要爱斗相共的，啊，做伙来当中，咱做伙来努力安尼。了，像我有讲到，房屋修缮、机车修缮、衣服的资源，伫11、12月、21月、12月会慢慢啊明白。啊，但是而家会甲大家报告，就是讲，阮会依照迄个时阵咱的问卷调查出来的需求。有这个需求的人，阮会从阮的问卷内底先去了解讲，譬如讲，咱的温铁路5号啊，是几号啦？1号的管1号啊。迄个时阵可能咱在做问卷的时阵，伊有讲因兜有啥物需求，啊，阮即摆有啥物资源？譬如讲，伊有迄个房屋修缮的资源好啊。啊，即摆若是阮爱登基金会找的这个房屋修缮资源，阮可以优先看迄个时阵，伫这个问卷有提出这个需求的人，敲电话甲关心，啊，看卖佫有需要斗相共无？啊，若是处理好啊，当然嘛是拍手。啊，若是还袂处理好，阮就请房屋修缮的师傅去到咱的厝内底，看着都需要斗相共的，一步一步来，一步一步来。啊，而且再甲大家说明一点，就是讲，咱迄个时阵问卷，咱咧做问卷的时阵，咧做调查的时阵。大家提出的需求啊，唔是讲你提出来个有啊，听我的意思吼，我基本上是讲，至少我们这些需求出来之后，有一寡民间单位，咱在座可能最近可能有介侪对风灾搞，基本上可能有介侪民间单位拢来遮发资源。其实我知影在座可能有介侪各位大哥大姐，其实可能会有很多的抱怨在当中啦。第一个就是分无公平嘛，介侪民间单位来讲，可能第一个分无公平，第二个可能就是这个地址内底可能5号伊就领5分，这个地址内底可能1号伊就领1分。所以说，阮做这个问卷，佫有一个重要的重点，就是讲，譬如讲做了，咱的温峰村内底主要是咱的电锅，咱伊个民间单位入来了，咱的乡长啊，也是。